那个是一个代餐来的，饱腹感很强。这个芭乐你就吃吧，姐妹们，一包不踩雷。芭乐一年只能吃这么一季，马上就要夏季了，再剩10天左右的时间，这个芭乐就买不到了。10号链接豆浆粉哦。奶油的会更甜，然后红心的会芭乐味更足，然后颜值更高。我今天没有吃白心的，是因为我没有样品了。姐妹们放心拍，一款真正好吃的芭乐，不会让大家踩雷。是的。大家在市面上看到很多的芭乐，买回去可能都放不熟，你放坏了，皮都坏了，它里面还是硬的，就是还不甜。我们这个芭乐是广西老山树熟芭乐，对，老树树熟芭乐。有运费就不要拍哦，宝宝。有运费是商家发过去，他会亏本，然后就给你加了点运费。我觉得加上运费就没有那么划算了。其实加上运费的话，就我们这个品质的芭乐，你在外面买，它是37块8起卖的，我90几斤，可以试喝吗？有运费险，你是喝不满意可以直接退。这个羽衣甘蓝豆浆粉配料表只有奇亚籽、鹰嘴豆、羽衣甘蓝、西梅这些食物本身磨成的粉，其他的什么都没有。它本身是一个豆浆粉，豆浆是干什么的呢？女孩子阳某雌，它里面含有黄体某酮、雌激某素，对女孩子非常友好。而且这些鹰嘴豆、羽衣甘蓝、奇亚籽这些东西单个拎出来都是膳食纤维含量很高、饱腹感很强的，所以大家这个可以放在餐前喝。原价是39块9一盒，一盒是7条，每一个都是独立包装。今天拍下在月月直播间39块9，给大家到手1个月的量4盒，还送一个螺旋冲泡的一个杯子，还是玻璃的。对，只能用温水或者凉水冲泡，因为它里面都是活性的膳食纤维，会破坏掉。这个黑黑的飘起来的就是奇亚籽，很香甜。难喝吗？有没有喝过咱这个羽衣甘蓝豆浆粉的？可以来个小反馈。对，来一个小反馈。这个我很多姐妹都是回购的，很清新高级的味道，不含任何白砂糖、蔗糖这些。谢谢快乐的关注，超级好喝。谢谢 Lucky 的反馈。就是我直播间有很多的那种很漂亮的女孩子，她们都拿这个直接回去当代餐。对，因为她们对自己身材管理要求比较高。对，送的杯子是我手里的这个。芭乐大家真的可以人手带一单，尤其不通畅的，或者说市面上没有买到过好吃的芭乐的，线下买2个芭乐就花了20几块钱的，这个芭乐一定要带一单。是的，3链接83.6了，3斤32块，那你是有运费吧？3斤我们是21块8，这个芭乐。来口小炸串，这个芭乐巨解腻巨清新，一口就好像到了东南亚，到了三亚，到了海南。红心的就是会比较贵，红心的就是会比白心的贵。第一次拍可以拍双屏，宝贝们。你在别的直播间拍光白心的3斤就37块8，大家可以去对比一下，而且还是这个品质的。我这个为什么便宜？一，它是产地现摘现发，老树的树熟果；二，它省去了中间商。像大家线下买的话，这个芭乐你还要路上途中运输，然后到商家那里还要摆在那里，然后它中间会有很多的差价在里面。而且线下大家为什么很难买到好吃的芭乐？因为路上运输就要几天，对不对？到商家手里，到货架上还要几天，然后等你挑选还要几天，那这几天的时间它就很容易出现坏果。对，因为芭乐它只要是树熟果，它都熟的，就是坏的会非常快，因为它熟度已经达到了。那他们只能给你们发青果，我们这个是树熟芭乐果，你现在拍一下，直接给你现摘现发的。谢谢素素宝宝的关注。一款真正好吃的芭乐，你吃到心这里面，它都是软糯香甜的。是的。第一次拍双屏，尤其是不通畅的姐妹，我们这个不说比市面上，就是线下大家买的话，
直接会便宜